半夜3更，在黑暗的角落里，冒出了一个黑漆漆的人影。他毫不犹豫，奔向那宝箱。有一个地方能把凋谢的花保存那原有的红，不再让它枯萎。你会来吗？门开了，金光洒满一地。他们说这里能冻结时光。饿了一天的他爪子已不受控制。这里什么愿望都兑现。那入口即化的巧克力，进去的回忆不让溶解。那滋润喉咙的牛奶，把爱情归还到最美的包装。那刺激神经的冰淇淋，这里腐蚀的爱都不再腐朽。甚至那已腐烂的苹果，这里没有任何期限。那硬生生趁着鲜血的鸡胸肉，让一切美好如初。他都不放过，大口大口的往嘴里送，把一切打回原形。只要是在那温暖的金光下，那就是他的天堂，人类才不能来阻止。但是你不能告诉任何人，你们不能打扰，我们会喧哗，你们不能批评，会议论，你们已经失去了骑士的本能，还是会挣扎。但那深埋在腹部里的魔鬼终于被抚平，破碎的灵不再需要被缝补，嘴里的甜顿时化成酸，止不住的血也终被凝固。他最后一口，我们能麻木的在生死间徘徊，吞掉了爱情，吞掉了灯光，吞掉了成见，吞掉了图书馆，吞掉了世界和平，吞掉了贫穷，吞掉了数学吞掉了种族歧视，吞掉了年终考试，吞掉了图书馆，吞掉了334，吞掉了企鹅，吞掉了领导。你看呀，什么？那边有人，他们来了，快跑！在离开之前，他还贪婪着望着那温暖的、熟悉的金光。苏醒的时候，阳光已照不到疲惫的影子。他在关上门，夹着尾巴回到黑暗中。都是失去灵魂的完美躯壳。瞬间成为